家里有报废的电饭锅，千万不要扔，把里边的发热盘拆下来，只需要给它简单的接两条线，它的使用价值立马翻倍。拆下来之后，首先呢，先来检查一下这发热盘上面这个加热管有没有损坏。首先呢，就用一个磁铁笔就可以了。我们看一下上面这个指示灯亮，就说明啊这个发热管没有坏，这发热盘是可以正常使用的。然后呢，电饭锅上面这条线如果用不到的情况下呢，可以把它给剪断，然后拨出线头，或者是家里如果有这种这个闲置的插头呢，也可以用啊，把这两条线分别给它接在这个发热盘上面。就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呢，在这个发热盘下面垫点东西，就这样支起来它就可以了。然后呢，把这个插头给它插上。发热盘呢，它有2个妙用啊，给大家先分享。这是第一种，呢是适合每个家庭都能用得到。第二个呢，就是非常适合我们一些男同志来使用它，都非常不错。首先呢，就是分享第一种，先插上这个插头，插上之后，然后呢，把这个锅内胆给它再放上。怎么样啊？没有几分钟，里面这个水啊，马上就要烧开了。用它呢，可以做个饭、烧个水，或者是涮个火锅，都非常的好用。怎么样啊？这个方法，如果让家里媳妇儿看到的情况下呢，绝对会说你是一个有手艺的人。然后呢，接下来给大家再分享一下第二种，我们男人最喜欢用它的一个妙用。我们可以用它来修个家里坏掉的 LED 灯。像坏掉的 LED 灯呢，大部分都是上面这个小灯珠坏掉了。更换灯珠呢，用电烙铁是没有办法更换的。这个时候呢，我们只需要用这个发热盘就可以了。给这个发热盘通上电，大概啊给它通电1分钟，上面的温度啊就可以拆上面的小灯珠了。把灯板给它放在发热盘上面，找个东西呢给它按住，固定住这个灯板，不要让它来回乱跑。这样呢就可以给它加热。你看啊，过了一会儿，上面这个漆已经化了。化了之后呢，就可以把这个插头给它拔掉，然后呢，找到坏的灯珠，用个镊子啊，就这样，你看，把它一拿就掉了，看到没有？非常的轻松。就按照这个方法呢，在一块报废的板上面拆下来几个好的灯珠，然后呢，就这样给它再放回去就行了。要对准位置，对好之后给它放回去。这个小灯珠也一样。就这样放好就可以了。然后呢，就这么简单，一个 LED 灯就可以修好。怎么样啊，朋友们？发热盘以后不要再扔了，其实它的用处还是比较多的。家里面用的这种电水壶非常的不耐用，一般啊用个1-2年就坏掉了。像这种坏的电水壶千万不要扔，无论它是什么样的问题，其实呢我们只需要给它接2条线就可以把它给修好。用这个方法修好以后啊，这个电水壶其实呢比买一个新的还要耐用。这个方法呢非常的好用，今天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首先呢，我们看像电水壶这个底盘一般都是不会坏的，大部分问题呢都是出现在这个电水壶上面。它最容易出现问题的地方啊，就是在电水壶的底座这一块。首先呢，先把电水壶下边这3个螺丝，我们给它先拆下来，拆掉这3个螺丝以后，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小盖给它打开。我们来看一下，像电水壶啊，这个开关，你看这边是开关，这个开关一般坏的是比较少的。还有就是这边这个是个发热管，它也叫做发热盘。像这个发热盘一般也是不容易坏掉的。电水壶最容易坏的地方呢，就是中间这个，像电水壶不通电不加热，大部分啊都是中间这个耦合器坏掉了。这个耦合器呢，有很多人啊都是坏了以后换个新的，但是换个新的换上去的话，用了没多长时间，几个月或者是几星期以后又烧坏了，总是坏它，怎么办呢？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其实呢我们就可以啊不用更换上面的耦合器了，而且用这种方法修完以后还是非常的耐用。首先呢，先把这个中间这个耦合器啊上面这2条线给它先拔掉，拔下来以后呢，然后啊把电水壶下边这个底座上边这个电源线，我们用剪刀给它剪下来。剪开之后就这样的，我们来看啊，就是一条电源线，这边插头，这边2条线，另外一条呢不用，把它给剪掉。接下来呢，把这个电水壶下边这个座底座这边呢侧面给它打一个孔，打好孔之后，然后把这个电源线给它塞进去，塞进来以后，然后呢我们把这两边这个线头给它拨一下，
拨好线以后，然后呢给它套一个蜡管，这个蜡管呢可以起到一个绝缘耐高温的作用。然后呢，你看呀，这条线是接在原来这个 L 上面的，然后呢把这条电线红色的线给它接在 L 这条线上面，这条线呢一定要把它给接牢固。接完线后呢，然后啊就把这个蜡管给它套过来，然后这条蓝色的线呢就接另外一条就行了。同样也是把这个蜡管给它先套上，套上以后，然后把它给接起来。就这2条线，你看接好以后，然后呢把这个盖儿给它再扣上。安装完以后呢，我们给它通上电来测试一下，看一下能不能使用。首先呢，打开上面的开关，看一下指灯已经亮了，亮的就说明了它已经修好了。怎么样呢？非常的耐用。今天咱们修这台苏泊尔的电磁炉，它的问题呢是加热不正常。咱们听一下，热一下呢停一下，一直就这样循环。然后呢，还有这个风扇啊，也是转一下就停了，转一下就停了。加热和风扇是有节奏的啊，断断续续。好，现在呢，咱们把它拆开来检查一下。像这种加热不正常呢，一般的像美的电磁炉是最常见的，一般呢都是可调电阻的问题。但是这是一台苏泊尔的，不知道它是什么问题啊？咱们先把它拆开看看，看一下它有没有可调电阻。拆开壳以后呢，我们看一下苏泊尔电磁炉呢，一般呢都是这个电源板啊分为2个部分，然后先检查一下这个大板，看一下上面还真的有一个可调电阻，看一下就这个蓝色的，还真有啊。如果发现像这种有可调电阻的，我们第一个需要检查的就是需要检查它。现在呢，把它拆出来来检查一下。咱们来看一下它的型号是501，501它就是个500伏的可调电阻。像这个可调电阻坏了以后呢，如果测量的时候呢，一般都是它的阻值变大，或者是开路。咱们现在给它测量一下，看它阻值是多少。先把温阳表调到2K 的单位来测量一下，看一下能不能测量出来阻值。可以测量，它的阻值呢是 1.K 多，这个阻值呢明显是偏大的。正常的这可调电阻在板上测量的时候，这个阻值呢一般都在300欧左右，这个呢阻值现在变成1000欧左右了，这个阻值明显是偏大的。既然发现是它坏了，咱们先把这个可调电阻给它换上，然后再测试一下。然后呢，我找这个可调电阻也是一样的，型号都是501，500欧的。不过它有一点区别，一个是立式的，一个是卧式的。但是呢，它们2个都是可以通用的，就是一个是这样安装，一个是这样安装，大同小异，主要是阻值一样就行。现在把这个给它装上去。然后呢，就把它先简单的装起来，测试一下，看一下这个加热和以前是不是还是一样。开始通电，然后打开开关，试一下 ，OK 了是吧？听着好像现在是一直在加热，并没有像开始一样就是热一下停一下，听这个声音很正常。家里如果没有安装宽带，不能上网怎么办？其实呢，只需要一个路由器，给它设置一下，也是可以实现来上网的。其实呢，这种方法也适合外出打工的一些朋友来使用。设置的第一步，我们首先要给路由器先给它通上电，然后呢，我们先拿出手机，我看一下这个手机啊。我呢是现在是蹭别人的网，连上去之后呢，这个网络信号 WiFi 呢它是不是满格的，就这样的话就上网非常的慢。现在呢我们就给它设置一下，设置好之后啊，我们就不需要蹭别人的网了，只要用我们自己家的网就可以了。我们先打开手机的设置，然后再打开 WiFi 这里，这个连接的网络后面有一个感叹号，我们把它给点开，这儿有个 WiFi 二维码，把这二维码我们给它点出来。然后我们拿出另外一个手机，打开手机的微信，点开扫一扫，我们把这个二维码给它扫上。我们看一下，
前面这个 S 后边这个是 WiFi 的名称，然后这个 P 后边就是34567890，这个是 WiFi 的密码。我们把这个给它保存起来。好，先截张图保存起来。我们把路由器反过来看一下路由器的无线名称。我们看一下这台路由器它的无线名称就是 EEFE。然后呢，我们拿出来手机，打开手机上面 WiFi 这个连接这边，打开之后让它搜索到刚才的那个名称，就是这个 EEFE， 它是默认没有密码的。我们把它给连接上，连接好以后啊，它自己就跳到路由器的管理界面了。到这儿以后，我们设置一下路由器的管理员密码，我们自己设置一个。这个管理员密码它不是 WiFi 的密码，自己设置上。如果设置好以后如果忘了的情况下，也可以把路由器恢复出厂，它就没有了。设置好之后点确定，进来后这儿显示跳过万口检测，我们点击它。到这儿呢，我们也不需要设置这些，我们点下一步，然后到这儿是点否。我们给路由器设置一个 WiFi 密码，设置好之后啊，我们自己能记住就行了。我在这里设置8个5吧，设置好之后点确定，路由器设置成功。密码设置好之后啊，这个手机它就和 WiFi 断开线了。然后呢，你看一下，这儿已经加上密码了，我们再给它连接上，输上刚才设置的8个5密码，连上去之后，我们就打开手机的浏览器，在浏览器上面输入路由器的它的这个管理网址。我们看一下它的管理页面是 tplojin.cn， 每一款路由器它背面都是有管理页面的。我们在手机的浏览器上面输入它的管理网址，输入好以后啊，我们到这儿选择网页版，进来之后就是我们刚才设置的管理密码，我们给它输上，点确定。进来以后，我们看一下这个路由器这个下边有个应用管理，我们点开这个应用管理。在这边呢，我们看一下是有个无线桥接，我们点击无线桥接进入。进来之后，我们在这选择开始设置。现在正在搜索无线信号，我们看一下搜出来很多无线。然后我们看一下第一个就是我们刚才的手机，就是蹭别人网的这个第一个。然后呢，到这边是显示它的加密形式、信号强度，它这个信号还是比较强的。我们在这个选择这边前边圈这儿画个对勾，画好之后啊，我们在这儿输入刚才手机上的密码。我们看一下这个 P 后边它就是密码，密码是34567890，我们在这儿输入34567890，输好之后我们点下一步，正在连接。设置好以后啊，我们在这儿选择下一步，然后到这儿点完成，路由器就设置好了。我们先让它保存一下，正在保存设置。无线名称就是前面这个名称，然后无线密码就是34567890，它的无线名称和密码就是我们现在这个新路由器的无线名称和密码。设置好以后啊，你看一下我们这个 WiFi 名称就变了，然后这个信号也变得非常强了，是满格信号。我们给它连接上，输入刚才的密码34567890，加入。看了，我们看一下这 WiFi 信号是满格，是比较强的。我们先刷个抖音来测试一下，看这网速还是挺不错的，非常的流畅。Hello， 大家好，今天呢从网上买了一个角膜机支架，厂家说呢把这个支架装到角膜机上去之后呢，就可以角膜机啊作为是一个切割机来使用。你看一下这个东西呢，看着非常的简单是吧？就是这样的一个铁质的东西。现在咱们把它装上去来测试一下。作为一个切割机来使用，看一下到底好用不好用。咱们开始先把这个拆下来，然后呢把这个东西给它安装上去。其实正常的情况下，角膜机是不能作为切割机来使用的，一般使用起来很不方便，然后也不安全。他说呢，把这个装上去之后，就会增加角膜机
它切割的过程中就会增加它的稳定性。咱们来测试一下。安装其实很简单呢，就这样放上去就行了。然后呢，其余呢把这些东西在它装上就行了，保护罩。装上去以后，然后把这个螺丝给它固定结实。以前我记得角磨机支架也是有另外几种的，不过那几种都稍微复杂一点。这个呢就非常的简单。装好以后，就开始把这个切割片再装上去。切割片把这个螺丝给它先拧紧，然后呢，这个切割器，它这个底座呢是可以调方向的。这样切的时候呢，其实啊也可以把这个调角度，调角度的时候呢，就这样把这个给掰一下，活动一下，活动一下之后，其实呢再把它固定好。根据自己操作习惯，我感觉稍微斜度稍微大一点，然后更加稳定。这样切割的时候，如果这个力度呢，如果这样太力的情况下，肯定是不好用的。就按这个角度给它固定好。调好角位以后呢，是有点松，还需要把它固定。安全第一，一定要把这个支架给它固定好。先把这个再拆下来，固定的时候一定要把这个罩子稍微往下稍砸一点，这样就把它给挤住了。挤住之后，然后再把这个螺丝彻底给它拧紧。好，现在再装上。安全第一，一定要把这些东西都给它上结实。安装好以后呢，就这样的。我们在切木板或者是铁板的时候啊，就这样的往前推，当切割机来使用。然后它可以作为是一个支撑，然后呢，这个板子呢可以作为是一个平衡度，然后在切割的时候不会出现这样来回的晃动。如果切割来回这样晃动的话，很容易就出现这个扎片，然后其实扎片很危险的。好，现在呢咱们找个东西来测试一下，看一下好用不好用。铁板和木板是没有找到啊，找了一个这样的亚克力板。咱们来把这几块给它切掉，来测试一下。测试完以后呢，我发现这个还是很不错的啊，关键这东西价格便宜。切割确实方便了不少。家里有这种电动车充电器的朋友们，如果你的充电器用了一段时间坏掉了，不能充电了，先不要着急把它们扔掉，也不要卖掉。充电器上有一个地方最容易出现问题，这也就是电动车充电器上面的一个通病。今天教大家一招，不用花1分钱就能把它给修好，接着再用。首先操作第一步，先把充电器外壳拆开。拆开后呢，先分享一下第一种维修方法。当这个充电器通上220的电的时候，如果上面的指示灯不亮，像这种情况啊，大部分呢都是这条电源线的问题。首先呢，要检查这个电源线，看它坏不坏。像这种坏了以后呢，大部分都是这个插头根部这一块最容易出现问题。所以呢，遇到这种情况，给它换一条这样的电源线就解决问题了。如果我们给这个电动车通上电以后，上面的指示灯，这个是个红灯，然后这个是个绿灯，不能充电怎么办呢？像这种情况，首先呢，先要检查一下这块板上面，我们先主要就看一下上面这些大一点的电子元件，看一下有没有开焊脱落。其实呢，像电动车充电器呢，有很多人习惯把它放在车篓里面，就是电动车车篓里面、车筐里面，然后在骑行的过程中，经常颠簸，时间长了以后，就很容易把上面这些电子元件，特别就是大的电子元件这个焊点地方呢，就容易把它给弄开。如果发现开焊了以后呢，直接把它们焊一下就可以解决问题。像这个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些大的电子元件呢，也并没有发现上面有开焊虚焊的地方。
然后呢，这个充电器是有问题的，不能充电。好，现在咱们把它通上电来看一下，上面这个看一下啊，红色指示灯已经亮了，咱们看啊。然后呢，这边这个灯是个绿色的指示灯，也亮着。客户说呢，当他把这个插到充电器上的时候，然后这边还是亮绿灯，正常充电的时候，这边这个是应该是红灯才对。客户说，总之呢就是说不能充电。其实像这种情况呢，都是电动车充电器的一个通病。原因呢都是这条充电线坏的是最多的。如果没有腕表的朋友，怎么判断它的好坏呢？其实呢也有一个简单的方法，就是呢把它插在电动车上面以后，一般像这些线呢坏了以后，一般都是这个根部最容易坏。所以说外皮看着没有任何问题，其实呢在它的内部铜线已经断的差不多了，也有的就是彻底断了。首先呢就是判断方法就是把它插在电动车上面，然后呢轻轻的这样握几下，在握的过程中一定要仔细观看上面的指示灯。如果握到一个角度之后，然后就可以充电了，就说明就是它的内部已经断掉了。好，现在呢咱们用腕表来给大家来确定的判断一下看一下到底是不是这个电源线有问题了。咱们把腕表导到直流的单位，然后测量一下，先看看现在看插到这上面以后呢，没有电压输出是吧？我们可以就这样握这边来判断一下，然后看一下这个腕表数字有没有变化。看到没有？当我把它折到这个程度的时候，上面有56伏的电压。当我松手的时候，现在还有，你看，稍等一下来看，现在就没有了是吧？从这儿就可以判断出就是这条线的问题。这个线坏掉呢，就是电动车充电器它的一个通病。然后呢，在家找一个电脑上的或者就是电饭锅上的用的这种电源线，如果能插上面去的情况下，可以用这条线，然后把这头剪断，然后接在里面就可以了。如果也没有这样的电源线怎么办呢？可以把这个根部这块剪断，然后重新接一下，缠上胶带就可以了。没有看明白的朋友们，记得收藏一下本视频，以防备用。家里的这些 LED 灯坏了以后呢，先不要扔掉。今天教大家一个非常好用的方法。其实呢，我们只需要用一个打火机就能修好坏掉的这些灯。用它不仅可以检测灯的故障，而且呢，也可以用它来维修。今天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打火机的使用方法。首先呢，我们在维修灯之前呢，先要把上面这个盖给它打开。然后呢，我们看一下上面这些灯珠，一般坏的是最多的。上面的电源其实坏的比较少。我们看一下，这是它的电源部分。最主要的，我们首先先检查上面的灯珠。灯珠坏的比较多，但是呢，这么多灯珠，我们怎么能确定是哪一个灯珠坏了呢？现在呢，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打火机，就能立马知道是哪个灯珠坏掉了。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方法。首先呢，我们先把这个打火机，我们看一下，先把打火机给它先拆开。我们用这个内部的一个元件，就可以快速的检测是哪个灯珠坏掉了。然后呢，我们知道确定哪一个坏了之后，我们在维修的时候就比较方便了。我们主要就用内部的这个小元件，用它就可以快速的检测灯珠的好坏。好，现在咱们就用这个东西来检测一下这些小灯珠，看一下是哪个坏掉了。先看每个灯珠上面有没有亮点儿，如果有亮点闪一下的情况下，就说明这个灯珠是好的。我们来测试一下，看一下。我们看这3个小灯珠都闪一下是吧？看是吧？闪一下呢，就说明这3个灯珠都是个好的。然后呢，我们再来测量一下这个，来检测一下这个最边上这个，我们看它并不闪是吧？不闪呢，就说明这个灯珠是坏的。然后呢，这3个是好的。坏的灯珠找到了，我们在维修的时候一般需要用加热台或者是用电烙铁才能把这个东西给它弄下来，然后呢更换灯珠或者是短接。但是呢，很多朋友没有这样的工具怎么办呢？其实呢，我们就是用打火机就可以了，用它也可以来维修这个灯珠。在操作之前呢，首先先找个东西把这个灯条给它先压起来，固定一下。压好了以后呢，就可以用这个打火机来操作了。首先在这儿呢，需要用2个锯条就可以把它给捏下来，就这样的锯条。然后呢，给它先加热
加热了以后，这个灯珠就可以拿下来。好，我们看一下，已经冒烟了是吧？说明这温度差不多了。我们试一下，还不行，还得稍等会儿。OK， 我们看啊，很轻松的这个灯珠就拆下来了是吧？如果家里还有其他坏的灯的情况下，可以拆个小灯珠把它装上去。如果没有的情况下，其实呢也可以啊，就是在这两点上面呢焊一条线，短接起来也可以，是吧？有灯珠的朋友可以把这个再加热一下，然后找一个好点的灯珠，等这个加热了以后，把这个灯珠再给它焊上，就可以修好它。加热先看一下上面这个锡，如果融化了以后，把这个灯珠往上一放就可以了。这操作方法呢非常的简单。先看一下上面这个锡呢已经融化了是吧？然后呢把这小灯珠放上就可以了。OK， 看一下，很轻松就修好了是吧？非常的简单。最后呢有个重点，就是用它来检测灯珠的时候，不要老是这样打，如果打的次数多了之后，这个灯珠就会击穿短路，就坏掉了。好了，视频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再见。手机坏了充不上电，不想花钱去找师傅修，而且自己又不会修，像这种情况怎么办呢？别着急啊，我教大家一招。手机不能充电，像这种情况呢，一般呢都是手机后边的这个充电口的问题，它坏的最多。像这种情况呢，自己也不会更换充电口。像这种情况，给大家分享这个方法呢，非常的好用，就是呢，从网上买一个这样的，先看一下啊，就一个这样的，这个东西呢叫做尾插小板儿，给大家先拆开来看一下，每个手机都有这个东西啊，先看一下，这个呢就是充电口，然后呢，维修师傅呢一般都是直接更换一个充电口，像我们不会玩电烙铁，也不会用电烙铁的朋友们呢，只需要呢买个这样的尾插小板总成就行了。每个手机都有啊，其实呢买个这个只需要呢用螺丝刀把它拧上就行。买这个小板的时候呢，看一下带的工具还是比较齐全的啊，各种的螺丝刀都有，是吧？然后呢还带一罐小胶，所以说呢遇到这种情况，只要自己动手能力强，把手机拆开，把这个东西给它拧上就行了。好，现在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手机更换尾插充电小板的方法。这款手机呢，在充电口的位置，旁边有2颗螺丝，先把这2颗螺丝卸掉，然后再把卡托拿出来。好，现在呢就开始拆这个后壳，找个吸盘给它吸一下。拆这个屏幕需要小心点，因为这个手机呢屏幕它已经摔烂了。拆的时候要注意，不注意的情况下，有可能啊，等换完尾插之后，再装上这个屏幕就报废了，不能用了。把手机关机以后，先把电先断掉。OK， 断了电以后，把上面这个铁罩给它拿下来，尾插就在这个位置，然后呢，下边这一块呢是尾插小板，把这个小板给它拿下来，上面2个排线，先把排线卡扣先抠开，然后这个小板就拆下来了。这个就是充电口，维修师傅呢一般维修啊就是直接更换一个这样的充电口就行了。如果大家在维修这种情况的时候，直接换个这样的小板，最省事啊，因为不需要用电烙铁，只需要呢用把螺丝刀就可以把它更换下来，操作方法也是很简单的，是吧？然后呢，这是一个新的，等会呢我们就直接把这个给它安装上去就行了。这个方法最简单，而且呢也速度也比较快。关键呢是买个这小板也挺便宜的，所以呢，不需要单独换这个尾插也是可以的。拆的时候就是怎么拆的，再怎么把它装上就行了。这是一个天线的亏线，先把这个装上去。换好以后呢，先给手机开机，然后呢试一下能不能充电。
先看一下，没问题是吧？可以充电。这个时候呢，到最后啊，把这个屏给它再安装起来就可以了。